和传统的酿豆腐是不一样的，我们的是炸过，然后淋我们独特的卤汁上去，以那种日本tempura的感觉。当初的概念是想把我们福林招牌菜跟一个酒吧做一个结合，变成一个道道地地的酒吧。我很喜欢喝酒，因为我觉得我们的福林招牌酿豆腐很适合我们的清酒。 一直以来都喜欢牛车水，因为它很有特色嘛。我更喜欢现在的牛车水，因为现在的牛车水有晚上的热闹，有特色的酒吧、餐厅都融入在这个老街道上，所以我觉得现在的牛车水我更喜欢。